月出东山，徘徊斗牛。清风徐来，水波不兴。正是泛舟赏月的好时候，如今月已中天，我的舟又在何处呢？东坡先生，两位公子在路过赤壁的时候，竟不知为了什么争吵起来，现在还在斗气呢。哦，连迎接先生都忘了，实在失礼。那我去看看他们都在争些什么。先生，您来评评理。良辰美景就应该把酒言欢，扣弦高歌。你们俩在争些什么？你说，你说。两位公子争执的是赤壁之战中到底谁的功劳大。有意思。那李兄是怎么看的？若论功劳，当然是周公瑾、诸葛孔明等英雄豪杰居首。你看这青山高，江水涌，万古江山谁称雄？秦皇汉武俱忘矣，更看周。和高见呢？以我之见，这赤壁之战的功劳要归功于这山、水、风、月。哦，曲折了水，人折了山，山水心声得知这岸。你看那金陵王气多凭借，长江天险，京城繁华办一仗，蜀道艰难。不解东风之力谁吹落，满天星波涛之主怎破得百尺楼船，铜雀成灰，英雄流水，唯有这山这风这月，万古千年，万古千年。苏兄，您怎么看？要我看啊，你对，你也对；你不对，你也不对。这怎么讲？人寄生天地，即为天地矣。目观江山色，耳听风月声。人与天地合，人共天地生。诸葛羽扇乃英雄，解放月之力，
周郎织笔是山河因豪杰而名，我与天地相合相成，我与风月相寄相生。江上之清风与山间之明月，取之无尽，用之不竭，此乃天地之大美，你我之所向。乘风前行，来一场不问深沉的征程，对月开卷，写一笔酣畅淋漓的丹青。照着明月照着我，我亦照着这明月，是这如此不是这我与命运，是这如此不是这我与命运。我知天地，天地之物，大江流日夜，明月照见妙啊妙啊，这山河与人可不正是相辅相成的吗？山河成就豪杰，豪杰亦为山河增辉，想到这里不禁豪情顿生啊。苏兄这番话真是说到我心里去了。那我们还不一起把酒赏月？